你以为兰花随便养养每次都能长出这么多花芽来吗？秘密就是给它用这种兰花多键素，因为这种兰花多键素它能激活兰花的花芽细胞分化，让它每次都能长这么多花芽出来。它的使用非常简单，我们每次等到这个兰花开花前三个月，就给它喷洒这个根部以上的这个位置，包括这个叶片，给它喷一喷。因为它既可以激活兰花的细胞花芽分化，又可以让我们的兰花减少黄叶烂根的概率，而且呢，家里面的所有兰科植物都可以用，比如说石斛兰、蝴蝶兰、文心兰、卡特兰等所有兰科植物都可以用，而且呢，它不伤花，每年我们都可以食用。关键是这个兰花多键素现在有活动，点视频下方商品就可以买到，拍两瓶给大家发三瓶。